今天我要跟大家一起分享神救赎的大经纶。神救赎的大经纶，圣经就是神救赎的经典。很多人查考圣经，所要的目的是什么？有各种不同的这个学习，从里头会得到不同的一些造就。但是神借着这一本圣经所要告诉我们的，就是他救赎的一个大经纶，也就是神救赎整个的计划。那什么叫救赎？就是神呢，拯救世人的恩典。那这个恩典是怎么来？这个恩典，神的计划过程是怎么样？最后是怎么完成？所以整个都向我们显明。所以这本圣经是记载神整个救赎的大经纶。主耶稣曾对犹太人说，你们查好圣经，因为你们以为里头有永生。那这本圣经啊，就是要告诉我们世人里头有永生。永生是什么？就是神的救赎。所以主耶稣来的时候，他说神爱世人，甚至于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凡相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这个就是神的救赎。那这件事情呢，记载在整本圣经里头的，他的始末很清楚。所以当我们查考圣经的时候，我们就会很了解神怎么样来将耶稣基督要赐给我们，让我们世人所有凡相信的都能 不至于灭亡，反得永生。这个叫做救赎。那为什么人要灭亡？这个很清楚，因为圣经告诉我们，人犯罪，犯罪就伏在罪的权下，所以人就没有办法这个脱离罪，罪让我们跟神隔绝了。本来我们人是按照神的形象所造，神将他的灵赐给我们，神的灵就是永生。本来我们人是有永生的，可是因为犯罪，这个生命就被罪给辖制。因此呢，实际上我们世人活在这个世上，就有死就临在罪的工价，就是死，所以死就临到众人。所以所有的世人都伏在罪恶之下，按照神的定命，人人都有一死。那更可怕的是死了以后还有审判，因为我们的灵魂肉体是会消失的，但是呢灵魂是不灭的，灵魂要接受神的审判。所以今天我们活在这个世上，神不要我们灭亡，要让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得到永生。所以神就计划，他计划要怎么样借着耶稣基督来让我们不至灭亡，反得永生。这个救赎是神的大恩典，神的怜悯，神的慈爱，所以他是要白白赐给一切相信的人，不是像一般世上说我们要得到什么样的好处，一定要去努力，要自己要怎么去追求，有什么方法，有什么门路？不是的，神计划的这个救赎的大恩典，他是要白白赐给我们的，因为他爱世人。如果说这个救赎的恩典是要人付出什么样的代价才能得到的，那这样就不会普遍。神爱世人是每一个人，凡生在这个世上的人，神都爱他，
而且都要救他，这个叫做神救赎的大恩典。这个首先我们了解，所以圣经啊就是要记载这件事情，让我们详细了解神是怎么样计划来拯救我们，让我们不至灭亡反得永生啊，这个过程。我们先来看一节圣经，提摩太后书第三章，要看提摩太后书第三章。提摩太后书第三章，第三章，从15节看到17节，好，15节到17节。并且知道你是从小明白圣经，这圣经啊，能使你因信基督耶稣有得救的智慧。圣经都是神所默示的，与教训读者，使人归正，教导人学义，都是有益的，要叫属神的人得以完全，预备行各样的善事。圣经里头，这里很清楚。第一，首先就讲到得救的智慧。得救，什么叫得救？不至灭亡，反得永生。这个智慧最宝贵。那神借了这本圣经，就是要让我们得到这种得救的智慧，明白圣经，因为相信耶稣基督，就得到了神的救赎。所以下面说，这个圣经啊，都是神所默示的。圣经从谁来？谁写的？从哪里来？就神来的，神的灵感动那些他的先知啊、使徒啊，甚至于说他的仆人啊，写下这本圣经。历代以来，经过很长的时间，因为这个神的救赎，每一个阶段要神要做的是什么？他是一直的一连串的整个的这样子有系统的这样下来，所以圣经是不管是哪一个时代人写，它都不会有冲突的，它是一贯的一贯到底的，这个就是圣经。所以我们查考圣经，我们要有一个正确的目的目标，就是要得到得救的智慧，也就是明白神的救赎，这样才有意义，才有达到目的。不然的话，有些人说从圣经里头、圣经文学啦、圣经里头也有历史的记载，很多很广泛啊。有些人从圣经科学啊，圣经的科学是很高的。你如果读过这个约伯记的话，哇，那个是现在的科学还达不到的标准，他们以前就知道了。现在科学越发达了，那你就看约伯记，你就更知道哇塞！现在我们就知道算什么？约伯记里面早就记载了这个天文地理什么这些科学的东西，现在还达不到那个标准。所以说，但是这些不是重点，这些是因为神要表明他救赎的这个恩典，所以那必须要有这一些附带的一个过程和他所记载的。所以说我们对圣经有这样的认识，我们读圣经就有益处了，说都是有益处的，圣经所记载的要来教训我们，要让知道让我们怎么归正，怎么样来学义，做一个好人，然后更重要就是说 让我们相信有得救的智慧之后，我们相信耶稣基督，我们会成为属神的人，要再进一步借这个圣经的教训达到完全归正，达到完全，成为一个完全的人，像神起初造了这个亚当一样，还没有犯罪以前那样的完全，就是神的儿子达到这样的目标，那神的儿子就有永生，
啊，将来就是可以 回到、啊、这个天地最后救赎完毕，这个天地结束以后，我们就会回到原点，就是从神来又回到神那里去，与神永远同在、啊、这个就是得救的智慧。圣经呢，就是要让我们达到这样的目标。好、啊、这个简单先做一个说明。那么圣经呢，既然记载神整个救赎的大经纶、哦、那它的这个过程，从圣经我们看，从创世纪开始、哦、啊，一直到启示录，就是整个这个过程。那这个过程我们从圣经可以看到，第一分成三个阶段、哦、三个大阶段。第一个阶段是神创造，起初啊创造天地、哦、以后到了亚当，那么到挪亚的时代，洪水来了。到挪亚的时代，圣经在说、啊、地上的人、啊、终日所思想的都是恶，人的心变坏了，人心里所想的都是恶，跟神的这个旨意是完全相反的，敌对的，败坏了。所以地上就充满了强暴，充满了这些罪恶，神都很担心怎么办，这样下去不得了嘛，所以要结束。所以神就在那个时代用洪水、哦、把它结束、啊、只有当时的有一位义、啊、人、哎、就是挪亚，因为他还有一个心没有变坏，所有的人心都变坏，只有一个心没有变坏，叫义心。圣经上说啊，他还有一心，这个心还在，虽然这个世上很多坏，但是一心还在，那他当然就没有跟一般世人一样的败坏。所以神就看，我要毁灭这些人之前，我 要救他，要想办法，因为这个人神要救他，所以就吩咐挪亚。圣经上说，挪亚在神面前蒙恩，挪亚在神面前是一个义人，是一个完全人，所以神要救他。因此呢，就吩咐他造一只方舟，这个现在应该可以会听到这个事情。方舟、啊、这个方舟啊，就是让要救挪亚一家人、啊、所以说圣经上说啊，当时洪水来的时候，得救的只有挪亚一家八口、哦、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啊、这个从创世到挪亚洪水结束，这个是第一个阶段、啊、这个阶段，那、啊、这个阶段叫做什么，叫做上古的世代。我们看一下这个彼得后书第三章，彼得后书第二章，彼得后书第五节、啊、彼得后书第二章第五节、啊、这里说二章五节，神也没有宽容上古的世代，曾叫洪水临到那不敬虔的世代，却保护了传义道的挪亚一家八口。哇，这圣经很清楚告诉我们上古的世代。所以这个第一个阶段就是上古的世代，但这个世代 很奇妙，而且是让我们没有办法了解的。所以现在我们读这一段历史啊，圣经的记载啊，我们真的不了解很多，你根本现在想都没有办法想，想也想不到的，这个是奥秘，神救赎的奥秘就隐藏在这一段里面。好，如果我们明白这一段的记载，看到神的救赎的这个计划，看到救赎的恩典，那我们就是得救的智慧了。如果今天我们有得救的智慧，那我们读这段时间才会懂。如果没有得救的智慧、啊、越看越不懂，很多事情你没办法解释。比如说亚当到挪亚，讲到一点就好，每人的岁数有多少，所以第五章记载说从亚当一直到挪亚，那个时候人活多久，800岁、900岁，
939岁，69岁，969，那个最长寿的马土沙拉，在神要来洪水要来之前，他会活到，神对他的爸爸以诺说啊，你这个孩子呢，死的那一天呢，我就会来审判这个事情。啊，结果他活得最长，证明神呐、是怜悯的神，啊，延长一直延长，延长到他是所有啊、当时代的人最长寿的一位，啊，真的到这个马土沙拉969岁死的那一天，洪水就来了，哎，这个是圣经上的记载，就这个很奇妙的。如果你不晓得，我们没有得救的智慧。我们读这个好像在天方夜谭、还有很多，比如说神当世代的人呢，一直洪水之前的人就不吃肉的，他是完全是水果啊蔬菜这一类的、他没有吃那些东西、那这个很难了解、而且呢、人跟动物啊它是和睦的、不会彼此伤害的。那当时的这个时代、我们现在历史上是找不到的，一个字都找不到。查考你说现在什么考古考不到的，那个时代的事情你考不到的。圣经上记载说我们查看这个到底是什么，查不到的。那我们现在考古啊，历史上啊所能查到的都是在挪亚以后的事情，挪亚以后的事情。所以这个时代叫做什么？叫上古的时代，上古的时代。那我们在历史上就是说史前史，史前史就是说这个没有历史啊，没有记载啊，你没有办法，历史上没有记载的、就变成一种、好像传说了，传说了，没有根据的、传说了。但是这个圣经是有根据的，这个不是传说，这个是神直接启示啊。他的仆人摩西清清楚楚神当面对他讲的，不然的话这个历史怎么写？亚当活几岁，谁活几岁，他做什么事情，他那一些的都是跟救赎有关系的，而不是随便记的，不是历史、记载谁哪一个人物所记载的，这些都跟救赎有关系的、这个就是上古的时代、这个时代呢、从、创世一直到挪亚的洪水这一段，我们读这一段圣经记载在创世纪第一章到第八章、这一段历史、就是记载到底是什么，就是神救赎的奥秘。我们先看一节圣经，看一节圣经，以弗所书，以弗所书的保罗在阐明这个神救赎的奥秘。有所是第三章第九节，第三章第九节，保罗他传福音给外邦人，这里说要使众人，第九节都明白这个历代以来隐藏在创造万物之神里面的奥秘是如何安排的。今天呢，到这个福音显明出来，今天传福音，福音还没有来，还没有到，以前的人没有办法了解的。但是呢，到现在传福音的时代，那个保罗得到圣灵的启示，他就明白了，要把这个事情讲清楚，让我们明白，这样子说，因信耶稣基督有得救的智慧，他就明白这个。隐藏在创世、这个、之前、在创造万物之神里面，这个奥秘就是讲这些上古的时代，所以人没有办法了解的。但是呢，今天呢，借着我们、圣灵的带领启示，让我们明白这个奥秘是什么，就是神救赎的、这个奥秘、这个奥秘、也就是这一段呢，我说这个是神救赎的、那个蓝图，蓝图啊，
他说我们建造房子呢，首先一定要画蓝图嘛，画好了以后，那个蓝图我们平一般人就看不懂的，因为它有比例，它有每一笔每一画跟画图不一样，画图是可以随意画的，建筑图是不能一点一画都是那个都不能随便的，很精准的，哦，说建筑图。那我们现在看这一段圣经，上古的世代，这个是就是蓝图，就是神把救赎的蓝图都画在那里，很清楚。到保罗这个时候才明白，哇！所以我们从保罗的书信里头就会看到说，保罗常常用这一段把救赎的蓝图拿来告诉我们，哇！我们就看就明白了。所以今天我们会明白，就是保罗他神差遣他传福音，就是要使众人呢明白这个奥秘，就是神救赎的蓝图，神早就把这个计划已经在上古的时代都画在那里，所以我们读圣经就感觉很有很喜乐，看得很高兴。不明白的话就没有感觉，当你明白，你就会有感受。感谢神。所以今天呢，我们读圣经，如果了解这一点，那我们就会读圣经就很有味道，好像蜜那样甘甜。所以这个就是上古的时代，上古的时代，这个时代是奥秘，没有圣灵来，借着这个新约圣经啊，保罗他写的书信给我们显明，我们是不懂的，看不懂的，所以就知道说这个是神救赎的蓝图，救赎的蓝图。那在第十节这里说，为要借着教会是天上之政的掌权的，现在得知神百般的智慧。这个救赎的大经纶当然就是神百般的智慧所设计的啦。这个我们就觉得，哇，神真的他用他的百般的智慧来设计这个救赎的大恩典给世人，感谢神。这个就是我们知道，所以第十一节这里说，这是照着神从万事以前，还没有创造这个世界以前，在我们主基督耶稣里所定的旨意。所以神的旨意就是这个要设计这个救赎世人，在创世以前就设计好了，就定好了。所以我们福音书啊，约翰福音书第一节第一句话就是这个意思，太初有道，这个是福音的一个第一很重要的一句话，太初有道。这个这告诉我们什么，就是是创世以前神就已经计划好了整个救赎的恩典，这个道就是救赎，这个道就是耶稣基督，所以道成了肉身之后，耶稣基督就显明出来了，救恩就要开始实现了。耶稣基督还没有来之前没有人晓得，想也想不到，看也看不到，到主耶稣降生之后，道成了肉身，神的这个救赎的计划出现了，现在要来成就了。所以主耶稣四福音里头就记载这个事情，这个叫做蓝图，在创世以前就已经计划好，太初就有这个计划，这个是第一个阶段，我简单这样说明让我们了解，就是我们蓝图。所以这个上古的时代，这个时代到挪亚洪水结束以前，这个时代就是救赎的蓝图。所以你当我们看这个段圣经的时候，我们用这个去看，你就会明白，看着就很有意思，越看越明白得救的智慧。好，那现在跟讲第二个是第二个阶段，就是挪亚出方舟以后，这个是从创世纪第九章以后开始，神就跟挪亚立约，这个我们就很清楚了。跟挪亚现在出方舟了以后，神说以后不再用洪水来灭世，神就跟挪亚立约，以后我不再用这样对待你们，因为挪亚出方舟以后就敬拜神，献神所喜悦的祭物，神高兴，跟他就说，神人从小心里面就怀的恶，
所以要要求他怎么做好是不可能，所以一定要神的怜悯。如果没有神的怜悯，世上的人根本没有办法生存、啊、所以神就怜悯世人，说好以后不再用洪水来灭世，而且跟挪亚立约。立约之后啊，说以后人会很辛苦，人活在这个世上会很辛苦，因为洪水以后这个天地都变了。那以前那个天地啊，真的我们现在没办法想象，因为看创世纪就知道，哎，那个天地是一个，好像现在我们是一个完全无尽世、没有尽的一个世界。哇、哦，那我们怎么想象？我们现在可以空做一个无尽世，在那里头啊，实验动东西。可是当时战国的时代就神就整个跟你无尽了、啊、我的活那么长你怎么活、啊哎哦、但是呢这个挪亚那个时候洪水是怎么来的，就天上的水，因为神把整个地球都是水包住，然后一部分的水升上去、哦、接着神造空气、啊、把它分开，所以这个有空气、啊哦、升上去，天上有水啊，下面的地水聚在一起成为海啊，啊，甚至这样开始这样安排的、啊。那洪就那个洪水的时候啊，挪亚洪水说天开了，本来上去的时候一回来了，你看整个地球不是水又包住了，哦，那不得了、啊、不但是这样子，有一部分的水是顺到地下去，存在这个地下的水库啊。那个神奇妙，所以他我们有他有泉水出来让我们用了，那一部分的水也地也裂开出来了，所以整当时这个地啊其实是一块的，很奇妙，那是一块的。那么挪亚那个时候地裂开了，哦，所以现在你要回去跟南美说，我们去看看那个，你把它移过来，一次一块的，一块大陆的一块的，这个很奇妙。所以神陆地出来的时候，海水的地方称为海，陆地就称为这个地，这个是创世纪很清楚啊。所以当时那个摩亚以前的这世代，陆地是一块的，没有什么五大洲啊，没有。那五大洲是什么？因为挪亚那个时候地裂开了，就裂成五大洲，是这样来的。啊，天上的水又倒下来，啊，这个结束了。所以以前的世代。现在从挪亚以后的时代，人就辛苦了，哎，生活完全不一样。这个以后，所以神说，人家对挪亚说：“以后你们可以吃肉，啊，光吃蔬菜不行了，没有办法生活的。”嗯，所以呢，连动物的这个肉是给你们吃，但是血不要喝就好。这个就是神的恩典了，因为神知道以后人活在这个世上。哎，那需要征战的、啊，所以说要吃肉。然后很重要就是神跟挪亚跟所有地上的这些活物立约，不再用洪水来灭掉他们。所以呢，就说会有记号，当这个雨一直下下来的，嘿，神就会想起来了，哦，我跟挪亚有立约，所以就会天上就出红，哦，现在的这个彩虹都会出现。出现的时候，神看见了，就雨就停了、啊、不要再下了，啊，这个是神跟挪亚那个所立的约，也就是全人类所立的约，神的怜悯，啊，从那时候就第二个世代从那样出来以后，哎，这个世代第二个世代呢，称为古时，一直到旧约结束，耶稣再来降生之前。这一段时间叫第二个阶段，救赎的第二个阶段。我们看一下那个希伯来书第一章啊，圣经啊，希伯来书第一章，希伯来书第一章第一节啊，第一章第一节，第一节啊，这里说啊，神既在古时。借着众先知多次多方的晓谕列祖，这个列祖就是以色列人的列祖，以色列旧约的这些选民，
这个世代就是旧约的世代，所以圣经我们看旧约，旧约就是神跟亚伯拉罕所立的约，跟以色列人他们立世世代代所立的约，从亚伯拉罕开始，神跟他立约，立约的一个证据就是要受割礼，还要遵守摩西的律法，这个就是律法之约，叫做旧约，这个世代旧约的这个世代就是古时，那个世代神是借众先知来教训百姓，先知的教训呢是什么？都是警戒、劝勉，因为神看这些百姓呢偏离了，偏离神的旨意了，赶快差遣自己说：“你们犯错了，你们要悔改，要赶快回转，不然的话，就要神的灾祸就要临到你们了。”我们看这一段旧约的历史，就看以色列百姓就是这样子，所以很清楚啊，就是神用律法来管教啊他的百姓啊，他的百姓以色列民啊，这个就是第二个世代。这个世代就以色列人的历史，所以我们会看到以色列人从亚伯拉罕他们祖先亚伯拉罕、以撒、雅各、以斯撒，这个整个历史到最后后的这个犹太人，这个就是旧约的，到主耶稣再来之前这个旧约的世代这个世代就是叫做古时，是第二个阶段。那这个阶段是什么呢？我们会看到什么呢？我们会看到救赎的模型，救赎的模型。以色列民这一段圣经，它的历史过程，我们就看到这个救赎的一个模型。现在我们看建筑图画好以后，一定要交给做模型的师傅去做。我们教会有一个王弟兄王进雄弟兄，台北教会的。他就是说这个，他技术很好，对，做模型做起来后，按照所画的这个图这做得很精准，做得完完非常精准，这样把这个模型做一个大楼，它是一个缩小的嘛，将来盖起来，按照这个这样的一个模型，这样后来建筑开始把它建起来。到将来我看到了这个模型是缩小的，但是呢当盖起来以后这是实体叫实体，这个是模型。所以救赎这个第二个阶段就是模型的阶段，以色列人的历史从亚伯拉罕开始，这个叫旧约。所以圣经上说这个旧约就是一个影子，不是实体，像我们看到现在看到这个模型一样。所以以色列人的历史也会，我们看它的过程，但是呢，不是每一件事情都是，而是它里的这个历史当中所记载的有关救赎的事情，你会看到它。基督在哪里？在读旧约圣经这个。在蓝图的时候你会看到这一画基督在这里这模型的时候我们就会看到基督在这里你会看到基督就救赎了，神的救，基督就是神的救赎。所以这个第二个阶段呢就是以色列的历史那这个救赎在哪里？我们可以看很简单看这个马太福音第一章，看马太福音第一章，马太福音第一章我们就看到这个神救赎的看到神救赎它的历史跟神救赎有关系的看到第一章嘛，好，第一章第一节看下去就这个就是神救赎的以色列历史，救赎这个段历史就是在救赎的工作上是一种预备，神预备基督，预备基督，预备救赎的工作。所以第二个阶段古时是预备的阶段，那预备里面呢这里头我们会看到应许，应许就还没有到以前先讲应许，还有预言，先是为预言预告，
哦，救赎会到，基督会来，基督会来，哦，这个哦预备就是三个。所以读旧约律圣经的时候，这一段呢，我们就会看到神的这个救赎的预备啊，救赎的预表啊，救赎的一些啊预先的预告哈啊，就是啊，这个就是这个第二个阶段。那么我们从这里马太福音这里讲，那过程是这样，过程就是从第一节亚伯拉罕的后裔大卫的子孙就是耶稣基督，那他的家谱就这样下来，哦，一直到这个耶稣基督降生，哦，这一段历史，这历史你我们看旧约圣经就是都有，就很清楚，他不能间断的，所以耶稣这个家谱救赎的家谱啊。啊，这个不能间断，所以神会把它补上去。我们看到说，哦，好像有一段时间差一点就断掉了，但是呢，神会把它补上去。啊，所以看这个家谱，你们这什么意思？生谁是谁是，到底要说什么？这个就是很重要，把很浓缩，把整个旧约的预备的工作呢，从这个很最简要的方式把它写在这里，一直到耶稣基督降生，本来。那基督从哪里来的？哦，啊，所以到玛利亚，啊，基督啊是从玛利亚生的。我们人都是有父亲生的，可是到耶稣基督的时候，他说不是啊，他是玛利亚生的。啊，所以看到十六节，哦，第一章十六节，我们从亚伯拉罕看下来，看到十六节。那所以看这一段历史的时候，你要注意跟基督有关的，那才是。神要告诉我们的，那才是重点，其他那些都是附带的。看到这里第十六节，雅各生约瑟，就是玛利亚的丈夫，那称为基督的耶稣啊，是从玛利亚生的。那玛利亚是谁？后来就是约瑟的妻子嘛。可是呢，她怀耶稣基督的时候还没有结婚，还没有结婚，所以下面就讲耶稣降生的事情。那经这个十七节告诉我们，神这一段古时预备救恩的这个阶段有多长，就第十七节说，这样呢，从亚伯拉罕到大卫有十四代，有十四代，那么从大卫到迁到巴比伦的时候又有十四代，从回来了，从巴比伦回来，按照神的应许，被掳的有这个以色列人呢，犹大人呢，又回到耶路撒冷来重建圣殿，哦，从回来到基督降生，又有十四代，所以这一段预备救赎的过程呢，三个十四代，啊，基督降生以后呢，啊，成为什么？第三个时代，我们看回来看希伯来书第一章第二节。希伯来书第一章第二节，第一章第二节，第二节，第二节，就在这个末世，借着他儿子晓谕我们，又早已立他为承受万有，也曾借着他创造诸世界。这里很清楚告诉我们，第三个世代叫做末世，很奇妙，叫末世。那我们听到末世，我们就会知道了，末世从什么时候开始？耶稣基督降生开始，就进入末世，末世的最后一个世代。第一个世代上古的世代，第二个世代预备的工作，就是古时旧约。第三个世代是耶稣基督降生开始，就是末世。那最后一个世代，那最后一个世代就是主耶稣的世代，就福音的世代。所以主耶稣一来就说：“天国近了，你们个人要悔改，相信福音。”就是福音的世代，新约的世代，叫做末世。福音的世代是恩典的世代，神要爱世人，要拯救那些相信的人，就是将耶稣基督赐给他们，
就是在末世显明的。所以从主耶稣降生，我们从马太福音开始，就是要开始进入这个末世。那末世到现在，我们就2021了，已经经过这么长了。也就是说，那末世的最后一天叫什么？最后一天，因为每一个时代都有最后一天嘛。上古的时代，挪亚的洪水那天结束了。第二个时代，耶稣基督降生那个时候结束了，过去了。旧约那些旧约的选民结束了，现在不分了。从耶稣降生以后，就不再分什么犹太人啦、外邦人啦。以前是分的，以前犹太人那是属神的，他们是有敬拜神的，他们是跟神有约的。外邦人是跟神没有关系的，没有约，分得很清楚。可是主耶稣降生以后就不一样了，神爱世人，每个人都一样，就进入这个第三个时代，新约的时代。那新约的时代，神是借着他的儿子耶稣基督啊来教育我们。所以今天我们要听耶稣基督他所告诉我们的。耶稣来的时候怎么说？第一句话，天国近，你们个人要悔改，相信福音。好，我们看这个马可福音，快马可福音，马可福音第一章，主耶稣一开始传福音，来看十四节，十四节啊，马可福音第一章十四节，十四节，这就约翰下监以后啊。耶稣来到加利利，宣传神的福音，说：“日期满了，神的国近了，你们当悔改，信福音。”这个是开始传，你们就讲这句话。这个新约的时代到了，福音的时代到了，天国要显明了。神所预备的救赎啊，救赎的。就是神为我们创世以前就为我们预备天国了，神的国，这个是创世以前就预备，希望啊，这些伏在罪中的罪人呢，能够得到神的怜悯，白白得到神的赦免，回到神所预备的永远永生的天国，这个就是神的救赎啊。所以说这个计划你要经过到。主耶稣降生的时候就显明出来，他才开始宣告这个时代，新的时代到了，这个新约的福音的时代叫做末世，恩典的时代。感谢神，今天我们就处在这个时代，而且是处在这个时代的最末端。从主耶稣成全救恩之后回去了，然后吩咐那些使徒说，你们在耶路撒冷等候，等候神所应许的圣灵降临之后，你们就得到力量，从耶路撒冷开始为我做见证，传这个得救的福音，传这个神的救赎。从耶路撒冷开始，犹太全地、撒玛利亚，一直到地极结束。所以这个得神救赎的这个福音呢，要一直传到地极就完成，神救赎的工作就完成。那完成之后呢，就是主耶稣说了，我就再来，那叫末日。这个末世这个时代呢，最后一天就是耶稣再来。所以众圣徒就是一直在等候这个，主耶稣什么时候再来？现在这个时候呢，我感觉到说，好像就在眼前了，因为从来没有过，全世界现在这个瘟疫，以前没有这样，都是地区性的。现在是全球性的，而且是越来越严重的，你说末日会不会很近？因为按照圣经讲，这个是主耶稣在临前必有的事情。现在我们看见了，所以主耶稣说，你们看到这些就知道人子近了，就在门口了。所以主耶稣快要来给我们敲门了，末日可能很近了。这是我对
这个圣经里，从圣经里头可以很清楚的来认识，感谢神啊，这个是圣经给我得救的智慧，所以说我也想把这个福音，这个很重要，整个神救赎的这个大经纶就是这么简单，简单明了，借着这本圣经告诉我们，感谢神，这个就是神救赎的大经纶，所以我们今天呢要来接受神的爱，他将他的独生子赐给我们，叫凡相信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接受耶稣基督的救赎，那将来呢主耶稣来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回到天上神为我们预备的国，所以主耶稣传福音就是这样，信福音，今天这福音的时代爱已经到这个末端了，感谢神，我们弟兄姐妹呢好好的预备，预备迎接主耶稣的再来，还没有信主的当然呢要接受神的大爱，就可以得到白白领受神的这个救赎，感谢神，早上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